当你半夜听到楼上的弹珠声时，哎，有完没完呀？展示。当你半夜把脚伸到床外时，灾难始终慢我一步。当你半夜偷偷溜回家时，你还知道回来？当你半夜上完厕所出来时，给你再往西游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多少灾难始终慢我一步。当你半夜洗头眼睛睁不开时，灾难始终慢我一步。当你半夜睡觉门没关紧时，灾难始终慢我一步。当你半夜想要充电时，始终慢我一步。这是不是五一在家的你？